香格里拉安全对话刚刚在新加坡闭幕，美中双方针对台湾议题交锋，稍后我们将有来自记者现场的报道。与此同时，美军太平洋司令部改名为印太司令部，是否剑指中国？台湾军方高层受邀出席司令交接的典礼，美台双方的军事交流是否正在升温？而在另一方面，美国在台协会 AIT 在台北的新馆即将落成，落成典礼刚好和川金会选在了同一天，美方究竟会派多高层的官员出席，受到了高度的关注。还有美军陆战队是不是会进驻？海峡论坛今晚邀请两位来宾为您进行深入的分析。那么今晚和我一块主持讨论的是台湾中广新闻网的主持人叶博弈。博弈您好。东尼你好，以及海峡两岸的听众观众朋友们，大家晚安。我是中广新闻网的叶博弈，和东尼联合主持今晚的海峡论坛节目。那么首先就由我来介绍今晚在台北为大家所请到的嘉宾。那么今晚呢，我们请到的是台湾智库的资讯委员，也是两岸交流的问题交流问题的专家董立文教授到我们节目当中。董教授您好。各位主持人大家好。感谢董立文教授到我们海峡论坛节目当中。那么继续请东尼为我们介绍今晚的另外一位嘉宾东尼。好的，感谢博弈。那么今晚呢，我们也很高兴的透过了视讯连线为您邀请到台湾淡江大学国际事务暨战略研究所的黄介正教授做客我们海峡论坛。黄教授欢迎您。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的，那么海峡两岸的听众和观众朋友可以拨打美国之音的热线电话加入我们的讨论。中国大陆的听众观众请拨400-120-0551，在台湾的听众观众请拨00-801-148-940。另外，海峡论坛也在脸书还有 YouTube 上进行直播，我们网址是 facebook.com/voachina 以及 youtube.com/VOA China， 欢迎大家在脸书还有我们在 YouTube 的直播聊天室向两位来宾提问，或者是发表您对于这个印太司令部改名还有这个美军陆战队驻台的看法，我们都会尽量的将网友们的意见也纳入我们节目的讨论当中。好的，在请教两位来宾之前呢，我们先和人在新加坡报道这次香格里拉安全对话的美国之音记者杨明进行视讯连线。杨明这回特别访问到了美国还有台湾的前国防部长，我们马上就请杨明来我们介绍今年的香格里拉对话有哪些值得我们关注的重点。杨明您好。你好东宁。好的，首先就我来说一下。好的，那首先就请我们介绍这个美国国防部长他怎么在他的演讲中谈到这个南中国海的问题呢？杨明。好的，那么美国国防部长呢马蒂斯呢，他在谈到南中国海问题的时候说呢，中国在南中国海的政策呢与美国的战略呢形成了鲜明的对照，让美国对中国广泛的目标呢提出了质疑。那么他所提出的质疑呢包括中国最近在南中国海人造岛礁上的军事化，包括部署反舰导弹、地对空导弹、电子干扰系统，以及前不久中国的轰六 K 在武迪岛，也就是中国所说的永兴岛上的降落。马蒂斯强调呢，这些武器系统呢与军事用途有直接的联系，其目的是恐吓和威胁其他的南中国海主权的生索国。他还表示这些举动呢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2015年在白宫公开宣称的中国不会采取这些行动的说法恰恰相反。那么正是因为这种原因，马蒂斯说呢，那么美国收回了早些时候向中国海军发出的邀请参加2018年环太平洋的军演。他说呢，收回对中国的邀请相对来说呢只是一个小的后果。他说我相信未来还会有更大的后果。嗯，马蒂斯还强调呢，如果中国不找到一条同所有利益相关国家更密切合作的途径，中国将会继续自食其果。那么在会议期间呢，我采访了曾经在克林顿政府时期担任国防部长的科恩。他说呢，习近平主席呢曾经承诺中国不会在南中国海这个岛礁上进行军事化，但事实上中国在这些岛礁上实行了全面的军事化，让外界质疑中国的诚信，做出承诺又背弃承诺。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科恩是怎么说。不会危及我们已有的法治，我们能享有航行自由，没有任何国家能阻止美国的航行自由。所以我们派军舰去中国军事化岛礁的海域航行，
这可能会招致中国的回应，但美国已经为中国的反应做好了准备。好，那么另外在会议期间呢，我也采访了前台湾国防部长杨念祖，他说呢，美国这个将台湾纳入其印太战略范围之内呢，所以才会跟台湾呢加强防务合作。虽然那个马蒂斯防长呢没有具体谈到美国和台湾的合作的具体的项目呢，但是呢却把台湾纳入了印太战略构想的一部分，啊。那么主持人，好的，那么杨明，我们也知道这个美国的国防部长马蒂斯也谈到了这个台湾问题，跟我们观众听众们谈谈看，马蒂斯是怎么说的？杨明，那么在谈到台湾问题上呢，在昨天的这个马蒂斯的演讲中呢，他在台湾问题上大概只有一段的内容啊，但是他提到了这个依据我们的台湾关系法规定的义务，美国国防部将坚定不移地同台湾合作，向台湾提供防卫装备和武器，以确保这个台湾有足够的自我的防卫能力。那么针对这个马蒂斯谈到的台湾问题呢，我也采访了台湾前国防部长杨念祖，他说呢，马蒂斯防长呢重申对台军售是一个非常积极的和正面的表态。嗯哼，好的。另外，杨明，针对这个台湾问题，当然美中双方也有一些交锋，跟我们谈谈中方代表团的说法。杨明，那么中方代表团呢，这一次呢参加这个香格里拉对话会的中方代表团团长是中国军事科学院的副院长何雷，他表示呢，在台湾问题上呢，台湾呢是中国的核心问题利益，不容挑战，坚决反对任何国家对台湾的军售，绝不允许任何人以任何名义在任何时候将台湾从中国的版图割裂出去。他还表示，中国军队有信心、有能力、有决心捍卫中国的国家主权。东宁，好的，我们非常感谢美国之音记者杨明在新加坡为我们所做的连线报道，感谢杨明。好的，听完了这个连线，我们想先请教在线上的这个黄介正教授，您怎么看这个美国国防部长马蒂斯针对中国在南中国海的军事化所发出的警告？刚才杨明也提到了，就是收回环太平洋的军事演习只是一个小的后果，后面可能还有更大的后果。尤其我们也注意到了这个美军的联合参谋部主任麦凯奇在这个时候意有所指的表示，美军在西太平洋攻陷小岛的经验非常丰富哦。那么也看到美军 B-52 的战略轰炸机在最近多次的巡弋南中国海，您的分析，黄教授？中国大陆在南海岛人工岛礁的这个军事化建设，尤其是在过去一年多，全世界都把焦点聚焦在朝鲜半岛问题的时候，我们发觉中国大陆在南海的人工岛礁军事化建设速度非常的快。目前来讲，除了机场灯塔以外，包括对空飞弹、包括反舰飞弹、包括战斗机，以及这个地形的防射，以及这个前一阵子轰炸机降落在西沙的永兴岛，那么这些做法对于美国来讲，目前只有两项反应，一个就是持续过去曾经进行过的，这个所谓的海上自由航行的这个任务，也就是把美国的军舰开到中国大陆声称拥有主权的人工岛礁的周遭12海里之内。另外一个反应就是最近我们听到的，就是美国收回了邀请，不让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去参加2018年的环太平洋多国海军演习。目前来讲，美国的反应基本上并没有办法阻止中国大陆在南海的作为，那么也没有办法让它逆转。所以，美国防长马蒂斯说，这个只是初步的反应。那么我也很好奇，要看美国未来还会有什么样的反应。不过，针对南海问题，这一次马蒂斯所用的语气还有用字都比过去要更为强硬，这个是我有特别注意到的。好的，感谢黄教授，也请教在台北的董立文教授。当然，这次的香格里拉对话，外界认为是聚焦这个中国在南中国海的军事化，还有要降低朝鲜半岛的紧张情势。那么想请教您，是中国是否在南海、黄海、是在台海和东海这四海，现在都面临着一个美国不断增加的压力？您又如何分析这个南海风云将如何卷动台海的情势呢，董教授？好的，其实我们注意到过去五年来，
不只是这个从黄海开始，一直到东海，一直到台海，一直到南海，甚至包括印度洋啊、其实是四海一洋大动荡，基本上呢都到了一个临界点上面了。那当然，黄海的问题是由这个北韩所引起的。那东海的问题就更早，2010年开始，中日关系开始这个紧张然后逐步的升高。然后台海是2016年开始，南海大概就是2014年开始无论怎么样，就是说我们可以注意到，在过去，尤其是习近平这执政的五年来，一方面就是说中共他对外的这个强，我们叫做强势的外交的作为呢，其实在四海一洋的引起一连串的动荡，紧张的局势不断的升高。这个时候呢，在这个关键点上面呢，东亚各国的这个各国才发现，原来大家面临到一个共同的问题。这个共同的问题就是因为中国的崛起，乃至于对外的强势性的外交，就像刚才美国国防部长这个马蒂斯所讲的，他用恐吓跟威胁的手段来对待他的周边各国。那这个时候是不是周边各国就必须共同来思考，共同来面对这个共同的问题？所以说从我的角度来看，四海一洋它是联动的，不只是一个南海跟台海的问题。因此美国它才会提出所谓的印太区域，就是把它两洋的这个问题连在一起看，来做一个整体的因应。那当然台湾也卷入其中也有台湾自己的因应方案也要配合整个国际局势的变动。那目前的状况就刚好发展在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好的，稍后我们会谈到这个印太司令部的问题。不过想很请王建中教授也很快的来回应一下刚刚董教授所提的这个四海一洋的联动，还有美中两国在这个南海、黄海、东海以及台海上面的一种较量。黄教授，回应一下。本来中国大陆海域变强了以后，一发展可以支撑更多的国防资源挹注在军事发展上面的时候，当中国大陆它最有钱最精华的部分是在沿海地带的时候，它的海空军本来就会要向第一岛链的外面去投射，来保卫它自己需要的本土安全。那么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人民解放军海空军开始在所谓的它周边的海洋那所有的中国海、东海、南海等等开始发展，它本来就是从1980年代末期开始的一个愿望，现在它的经济实力已经能够支撑它的发展。现在问题在于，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美国的海军已经提供了不但独霸西太平洋，而且提供了整个西太平洋地区自由航行的一个公共财。那么现在多了一个参与者，那么中国大陆跟美国如果在这个上面产生战略较量的话，所有周边的国家，尤其是有主权伸索的国家，自然都会受到牵连和影响。好的，感谢黄教授。那么